但是我有点不太习惯，我40岁，所以在这边变得非常老，我应该是全场最老。只是我大学是念观光系的，所以我在大学的时候很爱玩，所以带了200团的旅游观光旅游，然后大概台湾你听过没听过的我都去过，因为我都专门喜欢带那种没听过的地方，什么司马库斯啊什么，对，然后我也没去过，然后客人就跟着我，然后我就先跑100公尺，那跑路再回来带他们那种，带起来很刺激的，所以客人都不知道他们跟一个没去过的导游跟着走。然后，但是跑了200团之后，就发现我对台湾的土地的情感很深。那刚好我毕业那个时候是网络泡沫前3年，所以是刚好整个网络起飞的时代，距离也蛮遥远的。然后所以我毕业的时候就创业了，做的是Affiliate Network， 就是如果你有个部落格，你的部落格旁边放一个广告，如果有网友从你的 banner 点进去购买的产品，你是可以做 profit sharing 的。有自己部落格的举手。就是如果你的部落格旁边有放 Google 的广告，如果有很多人点那个广告， Google 会寄一张美金支票给你，就是那个东西。我做了10年，但是发现公司现在也还在，没有泡沫掉，但是发现做网络就看不到摸不到，没有实在的感觉。所以我前年虽然我是 co-founder， 但是我就离开了，然后去年去重点，去年我去当农夫，因为 我爸爸是农夫，那我对土地的情感非常浓厚，所以去年去当了农夫，那也学会了农夫的语言，那我做了很多插秧跟收割的体验，因为农夫不会办这些活动，他们只会种稻子。那我去年带了300个，今年3月也带了500个，总共800个人是从台北去苗栗的南庄，南庄听过吧？那边的水跟土很好，所以去那边插秧。那很多小孩子也在那边玩得很开心。但是我当初办这个活动很辛苦，但是我想告诉小孩子的是，谁知盘中飧，粒粒皆辛苦。结果我办了800次，那个小孩子回去就跟妈妈说：“不会啊，办农夫很好玩啊，一点都不辛苦。”所以后来发现我好像做错事情，办得太好玩，你知道吗？插秧又控窑，然后又有水牛，然后又有洗那个客家村不是有那个洗衣服的洗衣坑？那小孩子说：“哎呦，农村好好玩，比游乐园还好。”好，搞得有点莫名其妙。然后我3年前就做了这个开心农场的平台，它叫做 My Happy Farm。 那时候 Facebook 很久以前有流行过开心农场，种菜偷菜。OK， 我是从那个灵感来的。但是我为什么会做这件事的原因是，农夫其实他不喜欢下雨农药，也不喜欢下化肥，因为他知道他的土地会酸化。一个土地如果你一直下农药化肥，它会枯竭，没有办法继续生产。那但是农夫喷农药的时候，他不是自己吸不到，他吸得到。很多农夫就是喷完农药之后中毒，然后挂掉，然后要不然就是对身体有很多影响。很多农夫喷完农药是要喝牛奶去排毒，所以他不是不知道下这个农药对他赖以为生的土地是不好的，但是他没有办法，因为他必须用农药跟肥料去控制他最大的产量，乘以单价得到最大的收入。所以我一直在思考，是如果我们农夫可以被我们的消费者支持，在生产之前就得到一个农夫不要很高的收入，他只要一个合理的收入，他知道我一家地有个30万，他就很安心的可以每天日出而作日落而息，他也不要100万或者，那消费者只要付出30万，30万可能就是你平常去菜市场买的价格，对农夫来说就是 double income， 那消费者也得到一个安全的食物，放心的食物，那农夫也不用在土地去下那些化肥跟农药，它就是用 natural 的方式去生产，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 co-worker 是有机会帮助农夫友善的对待我们的土地，消费者也得到一个安全的一个食物，所以我们，但是我3年前做的时候没有人理我，为什么？那时候没有食安风暴，我做完之后隔年就嘣，然后今年就嘣，胖达人啊，然后什么什么都蹦出来，所以我今年做起来就很多人来帮我。但是这个东西还是太高调，因为，你必须把消费者拉到土地去认识生产者跟土地的情感，他才能知道说，因为对农夫来说，他生产有经营的时候，一甲地可能只有2000斤的米，灌型可以有5000斤，
所以即使你生产的有机你卖人家的两倍价钱，但是你收入还是没有人家高，因为你的产量是减半的。了解我的意思？所以有机米很多农夫说，对，我很爱我的土地，但是我照顾不了我的妻子跟小孩的时候，因为当它的价钱是 double 的时候，销售的 难度不只是 double， 因为 triple 十倍，因为要有找到那些有经济能力的消费者支持你的农作物，那个难度是非常高的，因为你对象可能是金字塔顶端，他们可以愿意付出两三倍的价钱支持你生产的消费者。那这个农夫，当他又不懂得行销，又不懂得办活动，又不懂得做建立品牌的时候，其实非常辛苦。那我三年前做了这件事情，是我发现我那个 gap 那个资讯落差很大，认知落差很大，价值落差非常大的时候，其实不容易用这样子的方式牵起来。整个网站我以照雅虎奇摩拍卖的方式，农夫把田放上来，就天真的以为会有消费者跟企业来这边找他合作。所以虽然整个平台是完成的，但是他并没有 work well。所以我换了方式，这是博客来这个月办的 Green Day 活动哦。那博客来里面有一些读者，我觉得他们是 well educated， 所以下面下一页，其中一个单元就是我帮他协助的耕作美好的生活的我们。我找到了一群二十几岁的农夫，那他们有一半是爸爸妈妈本来就是种了二三十年的，那他爸爸妈妈很辛苦，那他在都市里面好像也没有跟没有家乡土地的感觉，他就回去承接父母的地。像这个是九南虾，他们有七个，然后他在养虾子。这个虾池呢，他阿公传下来的，以前是养鳗鱼，在云林口养鳗鱼，那个时候一期的生产可以赚好几百万，因为鳗鱼那个时候价钱很好，外销日本。但是后来因为下太多抗生素在池子里，整个池子都完蛋，所以我们停下很多化肥、酸化、水氮。后来现在口湖那边很多是荒废的虾池，跟我们很多田是荒废的稻田是一样的。因为台湾的政策是一年补助1000多亿，让农夫不要做，你做出来是害人家价钱更差。就是常常听到什么高丽菜不采收，因为采收的工钱比要请人家去采收的工钱比卖价还低，所以说直接搬到湖边变肥啊。台湾就是常常发生这样子的东西，所以很多田跟很多这个是放的，但他没有生产的。那他回去乡下是用他阿公的池子，这一池是养水，像水族箱一样养水，然后这一池养虾，然后用这一虾去过滤水，让这些虾子是健康，他就不用下抗生素。因为他这一池呢就没有产值，所以他的 price 是 double。那现在是谁在吃他的虾子？是那个池子会，那些有钱又怕死，然后他或者是吃虾子会过敏的。哦，了解我的意思，就是他必须要能够连接到那一端的消费者，他能够才能够支持他的生产。可是他的虾子你吃起来就可以，那个虾头就可以拿来吸，没有问题，就是它是很 pure 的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土地上还是有一些这样子的消费者。然后这个是年轻人，他们是七个年轻人在彰化台南种红豆、黄豆、黑豆，是台湾本土的品种，哦，不是进口的基改黄豆。因为他们七个 男生也是弄了100甲，大规模机械化生产的。但是他们现在有几甲地是试着把它朝友善耕作的方式在做，那我们就是帮他把那些友善耕作的放在国会来卖。芒果，哦，这是家里有3甲芒果园的，他把花传下来。然后这个就是台湾有一群年轻的农夫，其实是在地方上自己做的努力。啊，这个也是麻辣。所以，但是其实台湾的农业的问题非常大，原因是人力落差非常大，农村没有青年，只剩老人跟小孩。当我们生产力跟不上的时候，未来就只能依靠大量的机械化肥。那其实这个问题非常大。像韩国他们不是这样做，韩国是如果因为韩国的50-60岁届龄退休的那个年纪，他们对农村是有感情的，是，然后他们在首尔就会开农民学院。我是公务员，50岁要退休了，我54岁就可以去进修。进修完之后，他们农协就会辅导这个届龄退休的人。如果你有意愿从农，他会帮你去乡村找农地，看你要种茶、种菜，然后他帮你租，租完之后帮你卖。所以他们农韩国人对于外来的食物是非常的抵抗的。上次美国牛要进韩国，他们是提着汽油桶上街，台湾没有，台湾政府说进就进。对，所以
相对来说呢，韩国人他们生土不二的概念非常的重，我是韩国人，我就要吃韩国的食物。但是台湾相对就比较没有，台湾你就是休耕，你要生产，哦，对，然后是拿一千多亿做农民的生活，那农民对他来说是用选票、用钱在换选票，所以台湾的生产其实台湾人吃了很多，像刚我跟我们的朋友分享是，台湾吃了很多秸秆黄豆，我们喝的豆浆都是秸秆的黄豆，那进来台湾是要变饲料的东西，结果所以。Andy 调就是我今天来分享，就是希望我们，有更多的力量可以帮助农夫。那我现在扮演的角色就是帮这些农夫。我最近弄了一个 FB 的 shopping cart， 让这些农夫，因为我现在在帮七十个农夫，我好不容易找到七十个农夫，会用 Facebook 粉丝团。我现在在用科技的力量协助他们 direct sell 他们的 product。透过 Facebook， 因为农夫你叫他带着他的手机到田里上传 Facebook， 当作告诉他的消费者现在田里现在是长到什么阶段，那他的客户可以累积在他自己的粉丝团，这已经对他来说是最 easier。他不会用部落格，他不会用官网，但是他用一个粉丝团是 OK 的。那透过这样子去跟他的消费者做一个 connection 是 OK 的，所以我现在做一个 shopping cart 让他放在 Facebook 的粉丝团的站的旁边，让他的消费者如果他的作物成熟的时候，他可以直接跟他 order， 那消费者透过台积电物流就可以出货给消费者，那消费者也得到生产，不用通过中间商的层层剥削，生产者可以得到比较高的收入，用比较好的方式对待土地，消费者也可以直接跟农夫买，买到比较安全的食品。对，我现在在做这样子的事情，给他工具，然后帮他上通路，让他有比较好的消费。然后，因为我在网络圈有十几年了，所以网络的像 Brian V、像 iCook， 他们对这一块扶持台湾的年轻一代的生产者也是非常的支持。所以我之后会找各方的力量去协助这一群在农村不多见的生产者，让我们未来我们可以吃到更多安全的食物。谁要问这个 Eric？ 比如说你想做的是让农民可以有 direct sell 到 customer 身上，那如果说有一个农民他现在做很大之后，然后他的销售量已经太大，他自己搞不定，他叫一些其他的农民来跟他一起做，对啊，这时候他就不用做事了，叫别人种之后，然后他去跟这个客户去谈。如果说这个时候他把他的成本在降低，然后把他的卖出价格在上升的话，这样他不会变中间商。我现在帮助的这边是小农，你刚刚讲那个大农啊，他已经不需要帮助了，他已经变成他可能在小农村是开奔驰的，对，所以我帮这些年轻的农夫是因为他第一个他有想要走 brand 的概念，那未来有一天他像你讲的是变成那样子的时候，我觉得也很好。为什么？你知道，他就变成我的班长，比如说这个，这个。他种的是凤梨，他的周遭有一些年轻人是种凤梨的，或者是老人家种凤梨的，会种，但是也不想撒农药，但是不得不撒农药，那他就可以去帮助那些年轻的种凤梨的农夫，或者是老农夫转做友善耕作或有机耕作，然后呢，他帮他们卖，他那些农夫就透过他跟我连接起来。那他们那些农夫就可以，因为我没有办法去对那些老农夫。我曾经去年去找过那些七八十岁的老农夫做友善做有机，他就直接回我就说：“我被长了，你给我耳朵生草。”就是，那对他来说太大的 effort， 对他一辈子做就是撒药啊，就没有除草啦；撒药啊，就没有除瘦罗啦。对，你叫他下去捡，八十岁我拿了命了。对，了解我的意思。所以发现老农夫是不容易沟通，但是。你透过年轻的，我扶持几个 idol， 几个，他们有观念的，那透过他们在地去辅导其他的农夫，我觉得是 OK 的。但是那个价格倒不会因为它起来了而再提高，因为其实已经是从 farmer 端 direct sale to customer， 所以其实可能就是菜市场、超市一般的价格，对他们来说就已经是 double income， 因为他可能交给通路的价格就是 half only， 对，所以还不至于说。加工的那个，就会其实说，假设现在这个有机市场现在成熟了，就大家都愿意去买这个东西，就
算是用一样的价钱去买。那就是大家愿意做这个事情之后，会有一些企业想去做什么？或者说，如果他有机会再提高价格，就是因为需求量很大，对不对？他的价格可以往上走。那这个所谓的各式的资源的话，是不是可以再更加利用，然后让这些所谓的金钱可以再跑到社会里面做更有效？这个就是之后要他们先起来，然后他们能够，因为现在目前他们遇到的状况是部分交给通路商，部分自己卖嘛。那我现在是提高他们部分自己卖的比例，因为交给通路商的 profit 还是比较低。那他们起来之后，第二阶段我们可能就可以再讨论怎么样透过大家各自的力量的整合，对这个社会可以做更多事。好，我想因为时间关系，我们就先开放一个问题就好。好，谢谢这个 Eric。